有些是许愿，啊，有些他们是因为神明的生日到了，他们想要让他穿金戴银。每个人来我们这边订活帽，他都保持的一个我要送给我最敬爱的神明这种想法，所以我们当然是以最好的东西呈现出来。一顶神帽的话，它里面有包括九只龙嘛，两只凤嘛，所以它东西是蛮多的啦。而且它每个神明它所戴的帽子也都不同，有蛮多的技巧混合在里面。就柳丝，它是用线一直慢慢抽嘛，抽到了0.23厘米，比头发还要细的线嘛，我们就用这样一条一条把它粘起来，粘成一个网状，哦，这样就有镂空的效果。我们全部的工具出来，可能比个人作业的工具还要多。我们一把剪刀就分很多剪刀了呢，因为大的剪刀的话，它可能就它把它分割就比较快嘛，所以剪刀它可能细部的东西它才剪得到。龙点的拿捏，火候的拿捏，你要控制得好，最困难的，因为它每一种金属它龙点不一样，我们要去拿捏不是那么简单。比如说银它的龙点它可能就800多度，黄金的话就900多度，如果你太过火的话就会融掉嘛，如果火候不够的话就很容易断掉。到现在也常被烫到，那一天龙黄金的时候不小心全部黄金喷出来，我也是被喷到啊，那就黄金就喷了一堆，地上都是黄金啊。这种进攻的东西就是一定要小心啊，就是不能昏神啊，昏神的话有可能就会造成你的失误，或者造成身体上的损伤啊。之前在我爸爸那边的时候，我们都是自己一个人去完成了一顶帽子嘛，出来的时候就会有蛮多的缺点出来嘛，他可能就有个部分他会忽略掉，后来我们就会分工，因为如果你每一个师傅专注某一个环节的话，他的东西会更精致，因为你专注一件东西当然收敛更小嘛。我从小的记忆是下就是家里就从事了这种东西嘛，我就是想要继续把这种东西延续下去嘛，毕竟这种是我们台湾比较传统的工艺嘛。父亲当初也是家人的本事，他的本家，那我就延续他这种想法。要说到我们这边就断掉了，我们要把最好的东西呈现给以后的人。喜欢汤圆视频影片的朋友，记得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